姐妹们，宣布个事啊，从今天起我要正式减肥了，鼓掌。被迫营业。霍姐，从吃完大招就开始减肥了吗？都过去这么久，你说说减多少了？江湖上的事你给我少打听。我知道，就像你在健胃减了百年了，成功的从101减到了120。霍姐，就这肚子啊，130都不止吧？那你说我生完宝宝一年了，我这肚子就是下不来，我咋整？那每次过安检，人家都以为我是个孕妇呢。就你这样，一边少吃一边偷吃，一点不自律，你不胖谁胖？就你有嘴！我不胖撂这儿了，从今天开始，大明陪妈妈减肥不？你减。姑爷，你们俩先减着，多少有点饿，整点小夜小吃。最近不是流行小烧烤吗？早就想吃这一口了。我劝你善良，猫哥，给你们看看他有多过分。那有些人洁身自傲啊。非要点分，那我只能点个单人份呗。光吃烧烤有点干吧，再整两桶小米线吃。我就不吃了吧。我一个人吃啊。打完了，你搁这偷吃啥了？我在那屋都闻见香味了。来，妈妈尝一口，可好吃了。我才不吃你的嘴巴子啊！没事嘛，我再给你泡一桶去。我就不用你动手了，我亲自泡。哎，自律自律啊，姐妹们，你们女生减肥是不是都这样，口是心非啊？哇，蘸个馒头片，这个汤真的是灵魂，太好吃了。谁懂啊？嗯，满足。我是不是太过分了呀？早上不吃，中午不吃，晚上咔咔炫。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啊。我也习惯了。姐妹们，我宣布啊，从明天起正式减肥。哦，淼淼，妈妈要减肥了，你信吗？他说啥？信呀。我真没跟你开玩笑，猫哥，从明天起我要认真减肥了。这之前在哺乳期嘛，人家又说啊，人家说喂奶呢不方便，你现在断奶了，你说咋说？连胡吃海喝的理由都没有了，必须减。还等我来了，母亲，你看你现在一坨，你也该减减了。你知道俺年轻时候多瘦不？多瘦？俺那时候才90多斤了。啊，俺现在也不重，俺现在才120斤，人家都比我重好多了。谁也比你重啊？你也学学我，高中的时候120，现在多少年过去了，123斤。哎呀，你吃了这么多年的饭，你就重3斤。哦，白吃了呀，我的猫哥。你呢，喵喵？你一岁多了多重啊？啊，二。你看哪位瘦嘞，弱不禁风嘞，把你肉甩开20斤，你猫哥，我给你20斤肉，你要吧？不要。准备洗脸刷牙，然后哄睡。好多姐妹问我断奶几天成功的啊？我觉得差不多也就3天吧。我觉得断奶之后真的太香了，就正在犹豫要不要断的姐妹们可以试一试。之前必须奶睡，而且半夜要醒好几次。现在抱着哄哄就睡了，有一次都没抱着，直接他躺下，我给他按按腿、按按胳膊就睡着了。而且大喵都是睡整觉，我活姐是彻底解放啊！是是是，姥姥给剪剪指甲。这我老母亲来了之后，我也解放了啊，不用给你洗脸刷牙了，都你姥姥干。收手，收手，来来来，睡前炫个210，能喝能吃啊，现在。睡着了。今天可难哄了，先高歌几曲，然后在我肚子上翻了10圈才睡着。哎呀，霍姐，要不夜跑去？从今天起我要督促你。不去。强身健体，从我做起。坚持锻炼，来碗米线。呀，这霍姐认真了啊。等会儿我，霍姐，这跑个步呀，下雨了，天公不作美啊，赶紧回吧。回。